中国我所采取方无法规范的生命之流啊，生命之流一直的洪峰，并非两股力量相互打扮行走，在逆风中溃塌的长亭，扑向苦伤的白色家丑，一生错过应有的行于体验，死于流血，载满沉重的泥沙沉刻，来不及摩擦生电，伤花云柳，直到站立在遥远的彼岸心头，额尽黄昏，才明白，一路自我约束是多么愚蠢的行为，为何要在走过的河涛之地耗费宝贵的时光，迟疑停留，听活物指点前程，把你逃于旱地黄土，抽干全部的眼泪水分，死不瞑目，连同哭泣挽留，无法规范的生命之流啊，一切都是身后波澜长风，转眼间一只浩瀚无边的海口。